台北市副市长林奕华、产业发展局长陈俊安与北投区农会理事长开心的与花田中采花的小朋友合影。这里是阳明山竹子湖，拥有全台最大且唯一的白色海芋田。每年的重头戏活动竹子湖海芋季，今年特别选在3月14号正式起跑，邀请民众一起来见证浪漫白色情人节。那我们知道今天开始啊，整个的竹子湖都会非常的漂亮，尤其呢，竹子湖是我们唯一全台湾最大纯白色的海芋田，这个纯白色真的是我们很独有的特色。所以呢，在白色 海芋田，其实我自己本身不管在什么角色我都很喜欢来，因为它给我们感觉就是很平静、很纯净、很幸福、很浪漫。所以呢，在这段时间一直到4月18号，都欢迎大家呼朋引伴，好不好？一起来这边来欣赏美丽的美景。清新挺拔的鲤鱼水田中，纯白的海域吸引许多游客前来拍照打卡，只说真的太美了。今年花况不错，而且天气很好，对，然后很美。翠绿与纯白相间的花海让整个竹子湖充满了春天的气息，大朵的海芋更令人赏心悦目。花农表示，今年因为冷热交替频繁的气候因素，海芋花开得较早，目前已逐渐进入盛开期。气候其实跟往年比起来可能早一点回暖，所以今年花况其实算还 OK， 只是开花的时间比较提早而已。那相对的可能花季结束时间会稍微早一点点，但整体而言没有什么太大的影响。哦，紧张紧张，哦，左边吗？左边吗？左边 ，H 是告白成功哇！除了赏花外，由花农们亲手打造的海芋地景花艺也颇值得一看。不管是花田跷跷板、造型棒棒糖、发条四驱车等，都充满了复古与童趣，为整个海芋季活动增添风采。花田跷跷板，没错，还有造型棒棒糖，哦，大家很爱吃棒棒糖，没错，都在里面。还会有呢，哦，小时候有的叫做发条四驱车，哦，你们有看过吗？啊，有看过跟我一样有年纪的小朋友，可能有点难。还有大型的什么积木啦，大型的竹蜻蜓啦，哦，大型的木偶啦，反正就是很多很多，所以大家就记得要好好的去品味一下。为了增加农民展售机会，清明年假将举办竹子湖在地市集、八岛干妈店，还与知名冰棒业者合作，在各农园推出花季农园限定水果冰棒。另外，在信义 ATT 佛放花博农民市集及新北投车站，也会有花季造型胖卡宣传咖啡车，现场打卡就送限量海芋图案咖啡，邀请民众上山赏海芋花。我们都知道阳明山上人文是非常强的，没错，这边有很多是人文的走读，了解我们地方的历史，这很重要。再来呢，我们还会有在清明时节、清明假期会有所谓的八岛干妈点，会有很多好吃好玩的活动。所以呢，清明假期如果有朋友的中南部，欢迎来到台北，来到我们这边来过这样的一个我们的一个假期。面积达96公顷的竹子湖休闲农业园区是台北市最大的休闲农业区，除了传统农业，更能提供游客丰富多样化的休闲游憩活动。邀请大家上山来趟赏花、西游、走读、野宴之旅，深度体验竹子湖之美。记者张启腾台北报道。